千万不要买泡水车，这个全够透了，只剩个布了。你买车钱省了，想修都给你修不了。工作在江苏常州的粉丝遇到一件糟心事，本以为买了台静态下轻微泡水车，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底盘没啥问题，换下皮子就能开。您这大波纸不是有点泡水，您这泡水啊，泡到哪儿了？淹了整个仪表台了，看到吗？这都是锈的，说明水位已经没了这儿了，闭住了，里头全是土，看到吗？你这清理工作都难大了，一拆就酥了。这个你看这里有，看到吗？拿手给窟窿给泡没了。反正我现在预算5万多钱。大哥给这挑战太大了，这咋翻新呢？而电机也全都进水，都完了。这已经没有修的价值了。进水之后，只要一进水，这电机转起来都是更，这响噪音特别大。为啥不让大家玩泡水车？大哥，无底洞知道吗？你要想买修好，大哥那投钱投了10来万了。可毕竟大哥开了1000公里来找咱，争取在预算内把车修好。收纳个人物品，拆卸内饰，螺丝分类，电器元件保护。内饰件分类摆放送往包袱区。来，兄弟们，给大家科普一下啊，千万不要买泡水车。你过来拉起来，闻一闻臭不臭？我靠，臭吗？臭，嘎嘎臭吧？我的老天爷呀，看到吧？全锈了。这水，它这个水啊，这儿了，这要有人啊废了。然后大顶也锈了，这是蒸的。水蒸气全弄锈了，然后2022年的奔驰臭都不行，因为啥？水把海绵泡了，看到这了吗？就这个泡臭了，这全是土。哎，你们这不是都弄下来那个重新铺吗？这个啊，这个是2020年，咱把它这个东西，它2020年咱把它先冲洗一下，看有没有那啥，咱再铺行吧？还是说重新铺我们这种东西啊？重新铺吧。哦，那就扔了啊。这个东西我估计后期你冲了，我估计后期它也有味儿。臭，哦哟，这个车里的臭味啊，罪魁祸首就这玩意儿啊。不管你是奔驰、宝马、奥迪、路虎、保时捷啊，这玩意儿这头沥青风化了，臭气熏天的啊，所以要把它全部换掉啊，换个新的指针板和跟面啊。清洗地毯，烘烤地毯，清洗空调风道，清洗鼓风机。鼓风机如不拆清后期，不但还会反胃，而且还会变成细菌传播中心。清洗蒸发箱，回装鼓风机，清理车身淤泥。清理线束淤泥，淤泥清理完毕，再用泡沫全车2次清洗。线束插头清理养护，每做完一条电线都会予以标记。发现生锈线路都会使用导电膏进行维修，减少后期因接触不良导致电路出现故障。就这一道工序，通常就需要2-3天时间，直至每条线路都粘贴检验标记。车身处理完毕，开始做指正隔音。
伪装前将配件清理干净。车内雾化杀菌除味。内饰包覆，打磨旧胶，涂料上胶。内饰胶水全部使用美国富勒胶水，环保无味，整个工序师傅都不用佩戴口罩。这种胶水不但不易脱落，上车后一点甲醛味道都没。内是手工制板，手工裁皮，按原车样式1比1制作。使用杜克普双针缝纫机，缝纫出的效果和原来一模一样。我总感觉这个是有点浅。我灯光的问题，我灯光的问题，忽略我灯光的问题，它就不浅，我这个灯物理的问题。哎，这就出来了，你给我拿着端着来。这太阳光底下感觉好像又深了点啊。对，那是因为咱那屋里那个白光，浅光那光线它不行打的。这个，我感觉还可以的。是吧？这个到你那个什么上，估计到你车上，因为灯光会暗，它更显得就更有点深了。对，原来是那个荔枝纹是吧？对，原来就是荔枝纹，还是荔枝纹吧？好，还荔枝纹吧？就这个色吧，行吗？行，我感觉挺好看，因为现在 W22的都是这个颜色。那你都快修的差不多了，我看了。早呢哥，早呢，发动机早呢，这刚开始1/3。我看发动机全漏油了。对，刚1/3，看到吗，大哥们啊？所以不管是搞内饰、搞外观、搞机电、搞喷漆，大哥们看每一个东西都是咱亲力亲为。我又试车，对吧？我又出方案，然后各方面我都沟通，质检我也做。所以大哥们，你修车放心就行了啊。为啥？咱是负责任的啊。还有一个东西，其实我是在为我自己负责任。我要不把控好点的，出现返工了，对吧？那伤害第一个受伤的人是我自己，对不对？所以有句话说的很简单，当你为别人负责任的时候，其实你在为自己负责任。那最终内饰到底是否好看？咱们得看视频。兄弟们，下集世纪店整备，感谢您的持续关注。